近日，温州一大李胜医师不幸遇刺身亡，网友误将此人误认为同名女演员李胜，引发热议。李胜医师以患者为先，长牺牲休息时间为患者诊疗，其敬业精神令人敬仰。而凶案系患者家属误将情绪发泄至无辜的李胜医师身上，令人扼腕叹息。此事不仅令人痛心，更折射出网络时代信息甄别的重要性。部分网友未经核实便盲目攻击，显示理性与尊重。女演员李胜的及时回应，展现了其作为公众人物的责任感，担当澄清事实，维护了网络环境的清朗。李胜医师的悲剧促使医疗界深刻反思，在救治生命的同时，如何保障医护人员的安全与尊严。群众目击后的迅速反应虽展现了正义感，但也凸显了社会戾气之重。医疗事故虽难避免，但应通过合理途径解决，而非诉诸暴力。最后也呼吁社会各界应共同努力，营造良好的氛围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